赌马投注之前当然要做足功课，跑马经先可以增加赢面。网上最近流传一段车 cam 片，显示黄大仙云凤街马会投注站聚集大班嘅马迷，其中两名嘅中年男子企喺停泊喺投注站对开嘅的士车尾，将车尾当做书台，全神贯注睇马经。点知司机突然开车，令到部分嘅马经跌落地下，仲有一沓投注彩票留咗喺车尾被带走，画面相当搞笑啊！